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仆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叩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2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四川王曹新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徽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今令36员将，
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传道3年弥勒尊，吴王敕令稷下生，说服南言归正宗，来往诏下真言咒，传下当为大藏经。吴王敕令稷下生，说服南言归正宗，来往诏下真言咒，传下当为大藏经。婴儿刹女持念，邪神不敢来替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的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妄想邪魔化为尘，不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阿弥陀佛。1扣再扣3扣4扣5扣6扣11扣8扣9扣10扣中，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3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弟子这里是色不异空，空色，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。无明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就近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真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其说咒曰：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一月下士不为轻，灵报其如牛三地，念他印证高三圣，大正寺又在中原圣先帝，桃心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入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母，为玉县收云显化在果冻南北两极连宗序，宗序在中央。文源古册在中央，上下通天窍，无以还有3钱对合同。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好多今年去超市，是得西来白银子香儿。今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护来心，来心。要想成佛前礼拜，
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口贪欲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执念神通天星斗，是五方列仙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天三六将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眼红拔显神通，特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。右青珠儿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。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。弥勒尊，对令即下生顺，上无难言，正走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差女常吃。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十念一变神通大，十念2变得超生，十念3变神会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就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，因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相文，弟子姓氏姓女。各报自己姓名，弟子赵朝明。姓氏江美纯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张秀美前贤。祈请弥勒古佛。祈请弥勒古佛。地藏古佛。地藏古佛。济公活佛。济公活佛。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无形大德的恩怨。调解患者无形大德有情众生无形大德的恩怨。令其解冤释怀。令其解冤释怀。令其解冤释怀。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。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。令其身体得以早日康复。令其身心健康，不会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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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前贤，谢谢师体。